今天给大家讲一个保存鸡蛋的土办法。这个办法呢，我们家已经用了好多年了。处理过的鸡蛋放冰箱可以保存半年以上，不放冰箱呢，至少也有半年。是什么办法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，大家不管鸡蛋表面有多脏，都不要用水清洗哦，因为鸡蛋外面它有一层白色的保护膜，把它洗掉了，会使得细菌更容易进入鸡蛋内部，让鸡蛋保存的时间变短哦。其实只要把买回来的鸡蛋或者家养的鸡蛋放到一个无水的容器中，准备一个手套，倒入一些食用油，把它均匀地抹在鸡蛋表面就可以了。油能够堵塞蛋壳上的细缝，防止蛋壳内的水分蒸发，而且外部细菌也进不去鸡蛋里，鸡蛋自然就不会坏了呢。这时候就可以把鸡蛋小头朝下，大头朝上放进冰箱自带的置物架中咯。啥？鸡蛋太多，架子不够用了咋办？没事儿，做一个不就行啦？找一个硬一些的纸盒，用折叠纸条隔离就可以了。像这样放起来是不是很方便？所以别没事乱扔盒子了，你那鞋盒都可以哦。鞋盒里加入纸条或者报纸支撑就可以啦。网上有提议用米的，咱觉得吧，还是鸡蛋涂油加报纸吧。用米咋感觉有点浪费呢？你说那米是吃还是不吃呢？怪膈应的不是？嘿嘿，有了食用油的加持，这鸡蛋不放冰箱也可以哦。买这鸡蛋吧，怎么着半年也该吃完了吧？说了这么多，终于把鸡蛋摆好了，瞧瞧这抽屉满的。哦，对了，像我家一样自产鸡蛋的哥哥姐姐们，摆好以后可以给标个日期啥的，吃的时候也好有个重点哈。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。